好，其实刚才陈老师讲喝交杯酒，其实我觉得如果结为夫妻喝交杯酒是很有意思的，嗯，啊，从此两个人搞座会啊，对不对？对。那这个像 Vivi 啊，他主持这么多的婚礼，有很多人会要求合婚，对，好啊，合婚公五郎男方要求女方改名字啊，对，哎。这个就是因为我们通常啊在婚礼之前就是一定要先确定就是他们到底要搬在哪一天嘛，对，然后他们就是请命理老师去看这个日子。那因为我这个新娘的妈妈跟新郎跟就男方跟女方的父母亲，他们其实各自都有各自喜欢的命理师，对吧？对，所以呢他们呢就讲好说啊，我们互相不要去干涉对方，订婚就是我们女方这边看日子，结婚就是你们男方那边看日子，这样好不好？他们都已经讲好了，然后他们就去看。看了之后呢，因为订婚会比较早嘛，所以女方就把合的这个日子呢，就拿给男方看，说：“哎，我们订婚是要这一天。”结果男方的爸妈呢，他们虽然那时候是有讲好的，但是妈妈还是会觉得说，还是要给我的御用的命理师看一下，所以他就拿去了给他的御用的命理师。他的命理师一看之后说：“哎，这一天不好，日子不好。如果在这一天订婚的话，他们的婚姻不会好，所以一定要叫他们改日期。”然后呢，男方妈妈就去跟女方妈妈讲说：“通常跟老师拢讲啊，我是唔知道这老师的功力安怎，但这个日子唔对啦。”对，然后呢，就跟那个女方的妈妈讲，那女方妈妈就想说：“可是我们那时候不是讲好互相不干涉吗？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听你的？”然后呢，就坚持不退让。那男方妈妈说：“老师都说啊，那婚姻哎不幸后，这样不能这样子。”所以他就问那个御用的命理师说：“如果我们女方坚持要在这一天订婚的话，有没有什么破解的方法？”然后那个老师就很认真的看了一下他们的八字跟名字，就说：“如果真的要在那一天的话，这个新娘要改名字，因为她这个名字跟这一天是不合的，所以呢，一定要改她的名字，就对，才有办法在那一天就，不然会冲煞到。”然后呢，男方就去要求女方说：“那如果你们真的要这一天，没有关系，那就是新娘要改名字。”然后就给了他那个御用命理师有三个名字，就是给他看，让他选。然后那女方就觉得男方怎么可以这么无理取闹？为了要附和这一天，然后要我的女儿还没嫁进去，哎，你就要我女儿改名字，这是什么道理？然后两边就因为这件事情就没有结婚了。闹翻了哦。对，就闹翻，因为彼此都各不退让。对对对，改名字大事哎。对呀。对呀。改日子还好哈。而且我觉得找命理师很重要，对，因为有的命理师为了证明说自己是权威的，还是很准的，我觉得这要互相的尊重。那一般就是说，如果要来合婚，我都会尊重双方。如果说要结婚，最好一般会去看新郎新娘的生辰八字而已。那我会就是说要求新郎新娘把这个父母亲的生辰，还有亲家亲家亲母那边的生辰出来去合。为什么？因为我们结婚的时候最怕，第一最怕就是冲到新郎新娘，有的冲到命宫寿元，有的冲到夫妻宫。那我们有父母宫嘛，最好不要有刑克刑冲，两边才会结为好亲家。对，要互相尊重。玉玉，你这样子有参加过几场婚礼了？我自己经手的新人是1300多场，哇，就是，对。那你知道婚礼上有很多好朋友都会来闹嘛？对对。啊，刚刚王老师有说他看过那种要脱下女方的高跟鞋，对，然后把酒倒在里面，没错，好，然后把它喝掉，对，那新郎喝掉，对。那你看过什么闹的？我看过闹的是有那一种滚那个鸡蛋。就是你有看过，我们就是最爱玩那个，我们就是那个闹的那个。对，然后它里面它用的是生鸡蛋，然后就是要请新娘，就是从男新郎的裤管里面进去，然后这样把它弄到从右边的裤管出来，不能破掉，破掉就会汁液就会流出来，对对，就不成功就要再试一次。然后还有我还有一个我觉得也蛮，那后来有失败吗？啊，有失败吗？有的新人真的有失败，有大部分不会失败，但有的新人是真的有失败。对，那要过那个关卡容易吗？这个取决于新郎了。对，没错，这要问到一个重点，他们就是想要知道那个关卡容易不容易过，或要怎么样让他过去这样子。对，然后还有一个也是很夸张，是就是他们会准备那个汤勺，然后跟锅子，然后就让新郎
新娘绑在这边，把锅子绑在新娘的腰上，然后新郎的前面是绑那个汤勺，然后要他晃这样子去敲那个锅。很有画面，很有画面，就这样噔的，然后敲响三声这样子才算过关，就会看过很夸张的。女生绑在女生屁股后面，女生的腰上，对，她前面还是后面？前面，前面就是锅子，然后有没有反过来锅子，然后男生就是那个汤勺这样咚咚咚。好，那么讲到合婚啊。这个王老师服务的是中天宫，对对对，那么宫前阵子有处理一个因结婚但是去犯到父母月哦，哎对，他是这样子哈，因为你要男方跟女方要结婚之前，他妈妈在那个女方的妈妈了哈，底下扁寿咧好像在洗澡，会拔得卡等你啊，对啊，那当天是要结婚那一天，不是在拜公吗？对不对？因为女儿要出门的时候，之前要拜公妈，要不然那个结婚不在白香白香，对，不然要等你啦。哦，而且是不好的，很不好。因着听起来讲，等你了后吼，从菜菜了后，男方的买那女方的爸爸，都被昏你啦。哎呦，啊昏你了说，妈妈摔断腿，前一个礼拜摔断腿，哎啊爸爸是当天。就当天哦，还昏倒啊，白天等你啊，所以他妈觉得很奇怪啊，什么奇怪啊，他也好像不吉利，他爸爸原本是不信神的，踢去的，阿公阿伯来问看麦啊，对，来问看麦了，我讲吼，阿伯我想问看麦，看是确实是不是你，他们觉得那个结婚证，因为结婚证也是男方跟女方新人嘛，双方的北部都没有介入，像刚刚讲的，双方的北部介入哦，这个很麻烦，对，哎，有伊的意见，有伊的意见。啊，现在来，我就想问，我是确实是不是伊家中出这代志是和结婚率有关系？啊，你随三杯，三杯了，我阿婆我结婚率我看卖啊，从北部位，北部位，从北部位，所以讲这个要讲一下，因为我们传统一般结婚东西其实是看女命呢。你女生的生辰年月日来合婚来看结婚日，结婚日大家万一冲到查甫的新郎，新郎爸爸妈妈，新娘的爸爸妈妈，所以讲我感觉奇怪，因为一般咧择日的老师一定要避免去冲到北部位，冲到翁哥翁姑啦，翁哥还可以相啊，男方翁哥就是男方的爸爸妈妈，要你问的时候，爸爸妈妈先相一下吧，你北部位。女生北部没阿想，也要拜别父母啊，没阿想，所以讲我就觉得吼，这样子按咩啦破盖啊，所以破盖怎么办？什么叫北部位啊？冲到父母月，对呀，我知道父母月是什么意思，就冲到爸爸妈妈那一天，就对女方的爸爸那个不好。就是有刑克或是冲煞，是对他父母亲是直接有冲克。我刚刚有讲到父母宫嘛，所以都要配，要看双方父母新郎新娘，就像王老师讲的这样。冲个北部的翁哥，翁哥都是男的爸爸妈妈，北部就是女的爸爸妈妈。对，啊，今嘛来讲阿米亚诺，阿米亚诺来即话就刚好就神明的指示哈，你今嘛，你再重新叫他，有的人叫他重新。结一次婚，别老可怜呢。不太可能。所以说，用这一张纸，我们神明就指示了，用这一张纸重新，我再重新帮他看一个日子，结婚就写在这边，然后盖上印，然后这两天等他休假休息回答他的爸爸妈妈证件哎，安就好啊。这边印些啥？这是伊的结婚日课表，什么时候结婚啊？什么时候上车？酒车进榜的时辰。对，啊，当然是有个人的名字，我们把它码掉了。对，所以说我是讲说。你想看你记了，这就化掉了呀，嗨，化掉了，哎，对，这两这府是男女双方都要证件，爸爸妈妈，他一年那充电吼，我觉得刷起来那穷穷的证件，见我一下，所以说这个其实是后，那因是什么？因就是一般就是讲你别想看你这爱人谨慎，听讲这你去看，我问讲啊，你看这你去看我这样开万外块，哎呦，哎，所以讲开万外块吼，又得到一个卡登一个。的婚礼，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包含神准算命、开运商品、开运秘法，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